我有阿妈在，不怕。凡是分子，带动。这两位也是从厦门来的老乡，他们这是要去哪里？卖吧卖吧。这就是美在西苑。以后我俩就都靠你了。今后你怎么把我伺候舒服了？这个就是春阳街。 是我闽南人在香港扎根的地方，我也想在片场打份工。如果可以挣钱养活自己的话，那我跟红姨就不用怕克勤风了。知道我为什么拍你吗？下雨天是什么电影啊？三日之后我就还钱。阿伯，我想学男音。厉静原主演，林波儿。 真的为波儿好，就不要再打扰了。今天你们俩有一个要做的事。